Namaste， 大家好，又是腿部伸展的时候了。那今天要教大家的是金字塔式，那它是一个站着可以做，那你在家随时随地不用瑜伽垫都可以做的动作哦。我们一起来学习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要进行的是金字塔式。那一样金字塔式要先来到站姿，然后确认你的内角刀是平行的。第二根指头帮我朝前，然后脚的宽度呢会跟你的骨盆一样宽，这就是你两条腿的轨道。等一下呢，其中一只脚，两边脚都要做。我们先做右脚，右脚呢沿着它的轨道往后跨一步，好，大概是你一步的距离。好，站好了之后呢，骨盆帮我朝前，然后让你的手扶着你的骨盆。等一下，以你的屁股为圆心，就是轴心，让你的上半身慢慢的打直的去靠向你的前脚的大腿，然后你的手可以慢慢的扶着地板，或是如果观众朋友们会不稳的话，你可以扶着墙，或是扶着砖，然后慢慢的下去，记得保持你的后背是直的，然后伸展到你前腿整条后侧。小心膝盖不要锁死，保持弹性，但是慢慢的拉伸。回来的时候，前脚可以稍微弯曲，脚底用力的往下踩，然后你就可以站起来咯。那这个就是我们的金字塔式，它是你随时随地都可以做的一个运动，而且也很好拉伸到你两条腿分别的臀部以及腿后侧。那希望你喜欢，也希望这个影片对你有帮助。平行，上上，平行，上上，平行，上上，轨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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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骨盆，双脚，骨盆，双脚，骨盆，双脚，弹性，độ đàn hồi，弹性，độ đàn hồi，弹性，độ đàn hồi，弯曲，uốn cong，弯曲，uốn cong。弯曲，uốn cong。